各位朋友，今天我要跟您谈一个可能改变一生的真相。您知道吗？台湾是全世界洗肾率最高的国家，每100万人口有超过700人正在透析。换句话说，在您的亲友或邻居当中，很可能就有人每周3次往返医院，坐在透析室里长达4小时。这不只是医疗数字，而是一场正在发生的沉默海啸。很多人以为肾脏病是突然发生的，或是年纪大自然会坏掉，但事实是，慢性肾脏病往往悄悄进展，等到出现明显症状时，肾功能可能已经掉到1半以下。更可怕的是，它和我们每天的生活习惯息息相关。一匙盐，一次血糖飙高，一次血压忽上忽下，长年累积下来，就像水管日夜被高压冲刷，最后失去功能。我是王德明，医师从事肾脏科临床工作已经超过30年。这些年来，我见过太多病人因为没有及早控制血糖、血压和饮食，而不得不走上洗肾的漫长道路。作为一名老医师，我觉得有责任把这些资讯告诉您，因为只有了解真相，我们才有机会保护自己和家人。朋友们，如果您愿意跟我一起守护肾脏健康，请现在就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每次有新的健康提醒，您都不会错过。同时，也请在留言区输入数字1，觉得有帮助，或0，觉得没帮助，让我知道是否要做续集，回答您最关心的问题。我保证，在影片最后会送上一个简单的小秘诀，让您可以每天花3分钟就替肾脏减压。这不是要您恐慌，而是给您一张地图，帮助您走在正确的路上。现在，让我们先来拆解3个关于肾脏病的常见迷思，看看为什么这些想法可能正在默默伤害我们的健康。在台湾，每10个成年人就有一个罹患慢性肾脏病，却只有不到30%的人知道自己肾功能异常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对肾脏病有太多理所当然的想法，而这些想法往往成了最大的陷阱。第一个神话，只要血糖控制好，肾脏就不会坏。很多糖尿病患者非常认真测血糖，但忽略了血压和盐分的影响。事实上，糖尿病只是其中一个危险因子。如果血压长期偏高，饮食又过咸，肾脏依然会受到双重打击。第二个神话，洗肾是命不好，跟生活习惯没关系。在诊间，我常听到病人说，我邻居洗肾是因为天生肾不好，但大多数慢性肾病是后天造成的，高血压、糖尿病、用药不当都是长期累积的结果。如果早些发现、早些调整，就能延缓，甚至避免进入洗肾阶段。第3个神话，年纪大肾脏坏掉是自然现象。年龄确实会让肾丝球过滤率逐年下降，但速度和生活方式密切相关。就像水管会老化，但如果每天冲进大量盐水或高压水流，它老化得更快。许多70多岁的长辈，如果从50岁开始控制血压和饮食，肾功能仍能维持得很好。朋友们，这些神话看似合理，但缺乏科学支持。正是因为这些误解，许多人放松了警觉，直到肾脏严重受损才惊觉问题。记住，年龄不是注定，肾脏病也不是命运安排。接下来，我要用最简单的方式带您看看肾脏是如何一点一滴被伤害的，让您能从源头开始保护它。很多人问我，医师，肾脏怎么会慢慢坏掉？其实肾脏就像家里的滤水器，每天24小时不停工作，帮忙把血液中的废物和多余水分排出去。正常情况下，它的滤心肾丝球能稳定运作好多年，但如果长期处在高血糖、高血压、高钠的环境，就等于每天都让滤水器
超负荷工作，终有一天会失灵。先说血糖，当血糖长期偏高，糖分会附着在血管壁和蛋白质上，形成所谓的糖化终产物。这些物质会让肾丝球的微血管变厚、变硬，过滤功能慢慢下降。接着是血压，高血压就像一直用高压水柱冲刷滤芯，时间一久，滤芯会被撑坏、漏水，导致尿蛋白增加，这是早期警讯。但很多人没有定期验尿，而错过了黄金期。最后是盐分，当我们吃太多盐，肾脏就必须更努力把多余的钠排出去，就像被迫每天加班。长年下来，肾脏会疲劳，肾丝球过滤率下降得更快。研究显示，高钠饮食不仅让血压更难控制，也会直接加重肾脏负担。朋友们，这些伤害不是一天造成的，而是日积月累。很多病人年轻时没感觉，直到50、60岁体检才发现肾功能掉到一半以下。这就像家里的滤水器，你不会每天检查，但当水变浑浊时，问题早就存在很久。理解了这些机制，你就会明白，保护肾脏要从控制血糖、血压、盐分开始，而不是等到出现肾衰竭才后悔。接下来我们要看看三高是如何一起加速肾脏恶化的。朋友们，在临床上我们有一句话，糖尿病、高血压、高血脂就是肾脏的3把刀。这3把刀如果同时存在，肾脏的损伤速度会快好几倍。先说糖尿病，血糖长期过高，就像在血管里面撒了砂糖，让血管内壁变得粗糙，肾丝球被迫在糖水里过滤，时间一久就受伤。再加上高血压，等于每天用高压水流冲刷滤芯，微血管壁会变厚，失去弹性，过滤效果越来越差。高血脂则像是油垢，让血管更狭窄，血流不顺，肾脏得不到足够的氧气，细胞慢慢坏死。台湾的数据显示，约有1/4的成年人有高血压，糖尿病盛行率超过10%，很多人甚至3高一起来。当3高同时存在，慢性肾脏病的风险比单一因子高出2到3倍。更糟的是，这些状况往往没有明显症状，许多人一直到脚踝肿、脸浮肿、夜尿频繁才发现肾脏功能已经掉到30%以下。我常跟病人说，控制3高不是为了漂亮的体检数字，而是为了留住肾脏的未来。每天少一点盐，规律量血压、血糖，都是在帮肾脏减压。那么您或您的家人有定期量血压、验血糖呢？如果有高血压或糖尿病，控制的怎么样？欢迎在留言区分享您的状况，您的经验也许能帮助到跟您一样担心肾脏的人。接下来，我想请您听听专家怎么说。他们长年的研究给了我们更明确的警讯，也告诉我们如何早一步预防洗肾。在我行医30年的过程中，最常和同业讨论的话题之一，就是台湾的洗肾现象。根据美国 USRDS United States Renal Data System 的国际比较报告，台湾的末期肾脏病盛行率已经连续多年位居全球第一，每100万人口超过700人正在接受透析治疗。这不仅是医学统计数字，更是沉重的社会议题。台湾肾脏医学会也指出，每年新增透析人口超过1万人，健保支出超过400亿元，占整体医疗费用的比重非常高。换句话说，慢性肾脏病不是个别家庭的问题，而是整个国家的负担。如果不从源投预防洗肾，人口只会越来越多。荣总肾脏科的林建国医师曾经公开表示，早期筛检和控制3高，可以让1半以上的高风险族群延后洗肾，甚至完全避免进入透析。他强调验尿蛋白和血液肾功能。
指数 eGFR 是最便宜也最有效的筛检方式，但很多人忽略了这一步。更值得注意的是，很多人以为洗肾是命不好，其实并非如此。研究显示，控制血压、血糖、减盐饮食、避免滥用止痛药，都能显著降低进入透析的风险。这意味着肾脏的命运在很大程度上掌握在我们自己手中。朋友们，当科学数据和专家都在提醒我们，慢性肾脏病是一场可预防的危机，我们就不能再掉以轻心。接下来，我想带您认识一位真实病人的故事，看看他的生活习惯如何，一步步把肾脏推向危险边缘。在我的病人当中，有一位案例让我记忆深刻。张先生今年62岁，住在台北，是一位退休公务员，生活规律，喜欢重口味，每餐一定要有一碟腌菜或卤味才觉得下饭。糖尿病已经10年，血糖控制勉强及格，血压药也吃得断断续续。他常跟我说：“医师，我身体还算硬朗，不用太担心。”直到3年前，张先生开始觉得脚踝常常肿胀，晚上起来上厕所的次数越来越多，白天也容易疲倦。太太劝他去做健康检查，检查结果却让全家人都愣住，肾丝球过滤率 eGFR 已经掉到30%，属于第3期末的慢性肾脏病，距离洗肾只剩一步之遥。当我坐下来向他解释时，他满脸不可置信地说：“医师，我怎么可能肾脏坏到这个程度？我没有什么特别不舒服啊。”这正是慢性肾脏病的可怕之处，它常常没有症状，等到感觉明显时，肾脏功能已经严重受损。我告诉张先生，他的糖尿病控制不理想，血压长期偏高，再加上高盐饮食，就是造成肾功能快速恶化的3大原因。听到这里，他沉默了很久，最后叹了一口气说：“早知道就不会这么闲，血压药也会乖乖吃。”朋友们，张先生的故事不是特例，而是许多台湾家庭的缩影。熟悉的味道，习惯性的忽略，加上我还好的侥幸心理，让肾脏在无声中受损。那么，除了张先生，还有哪些人需要特别警觉呢？张先生的案例提醒我们，有些人比其他人更容易走上洗肾这条路。如果您或家人属于以下这几类人，就要特别提高警觉，甚至主动去做肾脏检查。第一类，糖尿病患者。糖尿病5年以上的人，肾丝球长期泡在高糖环境中，就像滤水器长期泡在糖水里，损耗速度特别快。每年验一次尿蛋白，抽血测 eGFR 是保护肾脏最简单的方法。第二类，高血压控制不佳的人，血压长期超过140%，就等于每天用高压水柱冲刷肾脏微血管，建议在家自备血压计，每天早晚量一次，记录给医师调整药物。第三类，家族有洗肾史的人，研究显示，家族有末期肾病的人，后代的风险比一般人高出许多。这些人更要从年轻就养成少盐多水、定期检查的习惯。第四类，长期吃高盐食物或滥用止痛药的人，腌菜、卤味、泡面都是高钠陷阱，止痛药若长期吃，会让肾脏血流减少，进一步伤害肾丝球。朋友们，如果您或家人符合以上任何一项，就不要掉以轻心。记得，天然不等于安全，传统不等于正确。及早验尿蛋白、验血肌酸酐，才能在肾脏还能挽救时抓住机会。既然个人风险这么高，把视野放大到整个社会，这场慢性肾脏病的风暴又代表着什么样的挑战呢？接下来我们一起看看台湾的数据和公共健康负担。朋友们，如果说个人的三高会影响肾脏，那么整个社会的饮食和生活习惯就可能形成一场全面性的
公共健康危机。根据台湾健保署统计，目前全台约有9万人长期接受透析，每年新增超过1万人，平均每9分钟就有1位新病人踏进洗肾中心。这些数字背后不只是医疗费用的负担，更是无数家庭的眼泪与时间成本。健保每年花在透析的支出超过400亿元，占整体医疗支出比例极高。换句话说，我们的健保资源有很大一部分用在治疗已经末期的病人，而不是预防早期的肾损伤。若不从生活习惯、饮食文化着手改变，这个支出只会逐年攀升，压缩到其他医疗需求。除了经济负担，还有生活品质的问题。透析病人1周必须3次到医院，每次4小时，等于每周12小时坐在机器旁，限制了工作、旅游、家庭活动。许多照顾者必须请假、调整作息，长期下来，整个家庭的压力都被拉高。更值得警惕的是，这样的趋势正在往年轻族群蔓延，肥胖、糖尿病、年轻化、高盐饮食和手摇饮文化正在把慢性肾脏病的风险提早10年出现。若不及时改变，未来洗肾中心可能会看到更多40、50岁的病人。朋友们，如果您也觉得这是一个不容忽视的问题，欢迎在留言区输入“想看”，告诉我你想了解如何设计一份护肾的菜单。我会在之后的影片分享更多实用的饮食建议。接下来，让我们再回到张先生的故事，看看他在得知肾脏状况之后做了哪些改变，又获得了什么样的结果。还记得张先生吗？在得知自己的肾功能只剩下30%后，他花了好几天时间消化这个事实。起初，他觉得很沮丧，甚至有点愤怒，觉得自己已经很节制，为什么还会走到这一步？但在家人和医疗团队的鼓励下，他决定尝试改变。首先，他把盐罐从餐桌上收起来，每餐尽量用天然香草、柠檬汁调味，减少钠的摄取。太太也学会用快炒少盐和水煮菜取代卤味腌菜。刚开始他觉得菜很淡，但医师提醒他，味觉需要2到3周是应节，果真的渐渐觉得不那么寡淡了。接着，他开始认真记录血糖与血压病，把数据带到诊间和我讨论，我们一起调整药物和作息，加入每天30分钟的快走运动。3个月后回诊，他的血糖稳定下来，血压也控制得更好，肾丝球过滤率维持在原本水准，没有再快速下降。张先生笑着对我说：“医师，我现在才明白，原来生活习惯真的能决定肾脏的命运。”他的眼神里不再只有焦虑，还多了一份主动掌握健康的自信。他甚至把自己的经验分享给朋友，提醒大家趁早检查尿蛋白和血压。朋友们，张先生的改变告诉我们，肾脏病不是绝望的判决，只要及早发现，愿意调整，就能把危机变成转机。接下来，我要和您分享几个简单，今天就能开始做的护肾行动，让您和家人也能守住肾脏健康。朋友们，说到这里，您可能会问，那我现在该怎么做才能守住肾脏？其实，护肾不需要复杂的仪式，而是从日常生活的每一个小习惯开始。第一步，减盐。世界卫生组织建议每日盐分不超过5公克，相当于1瓶茶匙。最简单的方法是把盐罐收起来，避免餐桌再额外加盐。烹调时多用天然香料、柠檬汁、胡椒粉提味，既能保留风味，也能减少钠的负担。第二步，控制血糖与血压。每天固定时间量血压并记，录数据给医师调整药物。糖尿病患者要注意餐后血糖，搭配每天30分钟的散步或快走，帮助血糖更稳定。
血压和血糖越稳定，肾脏就越轻松。第3步，避免滥用止痛药和随意买成药，非必要不要长期服用止痛药。若真的需要，请先咨询医师，也要注意保健食品、草药或偏方，避免对肾脏造成额外负担。接下来，我要给您3个今天就能开始的行动。行动1，今天就验1次尿蛋白或抽血检查肾功能，早期发现才能早期保护，不要等到肾脏坏掉才后悔。行动2，把冰箱里的高钠陷阱清掉，卤味、腌菜、泡面先减量，替换成新鲜蔬菜或低钠快腌。行动3，把这支影片分享给您的家人朋友，让更多人知道肾脏病可以预防。您的1次转发，也许能救下一个人免于洗肾。朋友们，改变不需要1次做到完美，从今天开始，少1点盐，多1点检查，就已经在替肾脏减压。当您踏出第1步，健康的连锁反应就会发生。接下来，在影片的最后，我想用最真诚的心和您总结今天的核心讯息，并分享一个每天3分钟的小秘诀。各位朋友，今天我们一起走过了慢性肾脏病的整个历程，从3高的危险到肾丝球如何一点一滴受损，再到张先生的故事，相信您已经感受到肾脏没有备胎，保护好它，就是保护未来的生活品质。我要再次提醒您，慢性肾脏病不是命运的惩罚，而是生活习惯的结果。每天多1点盐，血压放任高1点，血糖偶尔失控，长年累积下来，就可能把肾脏推向透析室。相反地，只要愿意少盐、稳血压、控血糖，就能延缓甚至避免洗肾。健康不是运气，而是选择。打印过您的小秘诀，也要兑现每天花3分钟做3件事：量1次血压，喝1杯水，深呼吸放松。这3分钟就是送给肾脏最好的礼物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把影片分享给需要的朋友。也许您的转发就能让另一个家庭避免遗憾。最后要提醒，本影片仅供健康资讯参考，不能取代医师的诊断与治疗。若您有慢性病或正在服药，请务必和专业医师或营养师讨论最适合的做法。祝福您和家人肾功能稳定，远离洗肾，生活安心又自在。我们下次再见。